好，继续镜头带你来看到玉里镇的镇民代表吴新文一行人，在花莲县军人服务的站长黄忠昌陪同之下呢，前往花东防卫指挥部与花莲县后备指挥部实施绕军的活动。那么由花防部参谋长赖振峰少将以及后备指挥部指挥官伍忠庆少将，那么率干部热情的招待，吴新文代表绕军团致赠了2000多台斤的文弹，以实际的行动来感谢国军官兵的辛劳。玉里镇镇民代表吴新文一行人在花莲县军人服务站站长黄忠昌陪同下，前往花东防卫指挥部与花莲县后备指挥部实施绕军活动。后备指挥部指挥官，由花防部参谋长赖振峰少将以及后备指挥部指挥官伍忠庆上校率干部热情接待，吴新文代表绕军团致赠了2000多台斤的文弹，以实际的行动来感谢国军官兵的辛劳。农民也愿意这个把他种植的果实，这个一年才采收一次的，那把这个非常好吃的这个我们的瑞穗的鹤冈文弹，来送到这个营区来。来做绕军的服务。吴新文表示，这一次致赠的文弹是由百大青农林成雄先生、瑞穗乡产销班班长徐金雀等来捐赠，并借由这一次的绕军活动来表达，在今年7月凯米台风来袭时，国军的官兵在风雨中持续协助玉里镇公所救灾以及台风灾后的复原、道路还有环境清洁工作，特别表达感谢之意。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